你妈要是给你还一爹，接受吗？你没毛病吧？乐观向上的心态，遇到困难和挫折时，买。真不去啊？不去，没空。那这赠票也不能卖呀。干嘛卖呀？显得咱多谈钱似的。3000块钱一张呢。 你那前男友给你拿出个3-5十万的，也就是小事。3-5十万算什么？就是300万，对欧阳来说，现在都不是大事儿。那还在乎这点票钱？你到底去不去？不去。我就奇怪了，跟前男友来往还挺频繁啊。我们没有。那刚搬家，人就能找到家门口来。 还没有，骗谁骗鬼啊！没关系，正大光明的。一个人是否有能力、有才华，不应该仅仅看到他所取得的成就，成就只能说明一小部分问题啊。也许有人有能力，但是没。